以3月1日国家中小学智慧教育平台率先升级试运行为引领，3月28日中小学、职业教育、高等教育三个平台集成整合于国家门户同步上线。目前中小学平台现有资源4.4万条，职业教育平台接入国家级省级教育资源库1173个，高等教育平台汇聚2.7万门优质慕课，基本建成世界第一大教育数字资源库。